当你走进一片枯萎的向日葵田里，就会发现一个十分有趣的现象：一只傻鸟正在惬意地躺在向日葵上呼呼大睡。难道它们不用上早八的吗？你干嘛？其实这种鸟叫做金翅雀。每当向日葵的种子成熟时，它们就会被香气吸引过来觅食。如果吃得太饱，它们就会肚皮一翻，直接躺在向日葵的花盘上呼呼大睡。等到睡醒了再继续吃，小日子过得别提有多惬意了。当然，它们大多数时候还是站着睡觉的，只有在确认周围环境安全或者位置相对隐蔽的情况下，才会选择躺着呼呼大睡。但有些牛马就看不惯它这么惬意，于是便叫它起床重睡，甚至还把人家的窝给捏碎了。但金丝雀表示，一个窝而已，能将就着睡就行。虽然我不懂什么是牛马的压力，但他们同样体会不到我的快乐。对。